你要想哦，当时是一个纳粹跟英国的一个决战这样子，包括说最后诺曼底登陆，然后后来就是纳粹政府消失，对啊，那其实在整个二战过程里面，迪瓦雷拉都是跟英国唱反调的，他甚至是在二战的时候，他是整个欧洲西欧唯一的中立国，这个就是说，让希特勒超爽，因为希特勒觉得说，我靠，我直接在英国后面挖墙脚，超爽这样子，对吧？那其实我们后来从一些历史的文件，还有一些维基解密资料有发现，就是说，第一个当时的确迪瓦雷拉的确跟纳粹可能有些往来，这个政治有一些往来，但是说你说到军事合作这一块倒是没有。然后再是，当时爱尔兰最担心的倒不是说我到底要站在自由还是站在纳粹这一边，担心的是移民船会不会被德国潜艇所攻击。因为其实我们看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当时德国也是潜艇也是蛮厉害，它最先发展潜艇技术的这个国家，对吧？然后德国最后在大西洋海上就是无差别攻击，就是说只要我看到你是挂英国旗，只要看到挂美国旗的船，我就是射，我不管你是商船还是战舰，对。所以然后我们就想到说，很多爱尔兰人因为很穷，所以他被迫要跨过大西洋移民到美国去寻找新的天地。所以很多爱尔兰人就在一战的时候，这种潜艇攻击让他死掉。所以后来的历史资料显示说，其实迪瓦莱担心说，虽然我经济搞得不好，很多爱尔兰人移民到美国，移民到其他地方，拉丁美洲去，会不会因为德国的潜艇又再一次无差别攻击，造成我移民的损失这样子？对，所以他就跟希特勒说，我就保持中立，对吧？那当然这个对希特勒来讲，他也是一个战略的一个痛脚啊，就变成说他以后攻击商船都要很小心。他如果攻击到是那种移民船的话，他你以后要争取爱尔兰，你要挖爱尔兰墙角就很困难这样子。所以说，其实爱尔兰在整个二战它是黑掉的，所以包括说二战结束以后，其实甚至国际法庭有人要去审理爱尔兰，就是说你到底为什么当时不支持西方？只不过后来是没有啦，对吧？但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说，从这样一整段故事下来，就发现说，最大问题就是移民。爱尔兰人他们其实基本上不怕穷不怕饿，就怕移民。为什么怕移民？我的青壮人口都是有能力移民的人，一定是青壮人口嘛，对吧？包括说现在去澳洲打工留学的人，20-30岁嘛，对吧？一定都是这种人才会想出去闯一闯。可是一个国家如果青壮人口每年这样移出去的话，你说这个国家经济会发展起来吗？对吧？再来是这同时也印证，迪瓦雷他过去的一个保护主义的政策、进口替代的政策、发展轻工业真的是失败的。你就是没办法发展好，你就是只能供应国内的小市场。所以说你才造成说那么多的年轻人找不到工作，被迫一定要移民到美国去这样子，对吧？然后变成美国的第三大黑帮，也是不错啦。对，然后还有爱尔兰风薯可以吃，所以说变成是说接下来他这套政策，其实但是在国内你说有人要批评战争英雄啊，很难，因为好像也找不到其他方法。可是这时候有个经济学家跳出来，叫做 Ken Whitaker， 对吧？他这个人好像现在还活着，叫 Ken， 那我们就叫 Ken 好了。那其实 Ken Whitaker 他提出一个概念，就是说，如果说你的经济是建立在你的政治是建立在一点都不完整的经济基础上的话，那你这个政治独立就只是一个幻象而已。他讲这个很实际。如果说今天，因为当时其实二战以后，其实我们包括说美国和英国他们建立了不列颠体系，就是我们现在看到一个 WTO 的前身 ，IMF 的前身，对啊，这个我们称之为那个邪恶三位一体啊，没有啦，对。那其实它基本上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国际贸易的基本的法规、基本的一个原则，自由贸易原则都是在那个时候去建立的。所以说从WTO 建立到今天，全世界的基本的关税已经剩不到3%了，对吧？所以我们最近吵得很凶 ，FTA 就是要砍掉它最后的3%而已，这样子，对吧？那甚至在资讯业产品上，其实全世界主要的关税基本上不到1%，对吧？所以说，其实台湾就算没有签任何 FTA， 不会影响到我们资讯产品的出口。对吧？这个我对自己在资讯业我是最清楚的，对吧？那其实，所以说我们回到1950年那个情境的时候，其实 Ken Whitaker 他会遇到的是每年都一大堆年轻人被迫要移民，然后自己国内的产业就是这样烂的。对，我可以不用英国货，对吧？但是我自己也只能吃英国骨头而已。对，我自己的产业就是烂的，我也发展不出来这种新的产业。所以 Ken Whitaker 他提出一个概念，就是说，第一个，你得走自由贸易，你不能再做关税壁垒。你今天你觉得你开放壁垒以后，英国会进来，但是其实你要想，你开放壁垒以后，你也可以把其他世界各国的技术引进来。再来是说，你可以去引进外资，这个很重要。引进英国以外的外资，你才能有办法去跟英国对抗。
因为其实后来我们去看到历史资料，就发现说，其实英国它在二战以后还是想恢复以前大英帝国的荣光，包括修建那时候有些计划，就希望借着就是说技术移民、技术投资爱尔兰，把北爱尔兰这个问题解决以后，然后控制爱尔兰经济以后，北爱尔兰问题就自然解决了，对吧？那北爱问题其实一直到现在最近都还是一个蛮大的议题，就一直到好像2008年以后才比较双方签订和平协议后才比较没问题的。其实这是一个蛮重要的问题。所以说其实那个爱尔兰他们遇到一个很大的状况是，英国人想要影响他们的控制他们的经济，然后透过一些技术，透过一些投资这样子。可是如果说你翻开整个经济数据来看，会发现说怪怪的，为什么我一个国家我的经济投资的主要来源，对吧？是英国，不就是怪怪的吗？他跟你是世仇，可是他主要投资你，还故意挑重点产业去投资，对吧？然后还故意去插一些董事在一些跟北爱问题的一些关键的一些那种政治领袖上面这样子，对吧？变成是说这个对爱尔兰来讲是一个政治上的一个危险。短期内你看不出这些问题，就觉得这是正常的经济往来而已。但长期来讲的话，英国有可能透过你控制你爱尔兰的经济，控制你都柏林的经济，然后去影响到你未来你这些国会的一些国会议员背后的一些财阀，他们对北爱尔兰事务的看法，对吧？那这个其实是很危险的，对吧？就变成说主权争议永远没办法解决，而且变成说爱尔兰实际上的你一个国家的一个主权，就经济主权是控制在英国手上。所以说 Ken Windhager 他这个时候就提出说，就是我要走自由贸易。那其实我们在台湾可能比较某些左派人，或者比较某些知识分子对自由贸易这个东西是很感冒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自由贸易都是拿来巩固既有的财团，巩固既有的权力体制。但是对爱尔兰来讲，自由贸易是打破这种官商勾结，打破外国势力介入爱尔兰政治的一个关键。引入自由贸易以后，全世界的资金就进来了。对吧？那这时候我只要透过很廉价的一个租税关税，然后甚至是说一个土地的优惠，就可以吸引外资进展。那如果外资不断的进驻到爱尔兰的话，那是不是英国你的势力就被稀释掉了？请问一下我问一个很烂的问题，爱尔兰没有，因为那个爱尔兰独立的时候是什么时候？然后现在的苏格兰的状况是什么？因为也许也有一些朋友也不是很清楚，就是英国、爱尔兰、苏格兰他们现在的状况，可以大概的跟我们介绍一下。现在这3个都是国家了嘛，都是国家了，对。OK， 那其实有点我忘了讲，就是说，其实因为我今天没有准备 PPT， 然后我也希望说大家能够轻松一点，所以各位如果说你们有想要查什么资讯的话，手机随时拿出来查。我们欢迎各位拿手机，因为我等一下讲爱沙尼亚时候会讲到无纸化的技术，那其实对他们来讲，在台下开会的时候台下滑手机是非常正常的事，因为就是要无纸化，对吧？那其实爱尔兰的话，其实我先讲苏格兰好了。苏格兰其实在差不多19世纪的时候，他们的国会通过了一个条约，就是说跟英国承认同一个王室，我们真正叫君和国啦，就是说我们虽然两边是不同主权，但其实承认同一个君主，就是英国国王，对吧？那所以说接下来英格兰就透过这种方式，不断的就是说就是说插手一些苏格兰的经济状况，所以苏格兰后来就陆续通过一些条约啊，就是双方共用同一个货币，然后双方共用同一个国会，共用到同一个国会了，那就是差不多是合并的这样子，对吧？那其实苏格兰最后甚至是他也在战场上为英国贡献非常大，对，因为苏格兰人非常会打仗，对吧？那其实最近有一部那个英国的戏剧还不错，叫《Outlander》，对吧？我不知道台湾怎么翻译啊，那大家也可以从一些黑暗的来源去看一些这部英国剧，他讲的就是苏格兰人，他在19世纪的时候，他还是有这些部族的问题，有些部族是被英国人收买的，有些部族是希望跟英国合并，有些部族还希望保持自己的原有的这种部落的传统这样子，对啊。那其实苏格兰人一直以来都有这种独立的想法，因为他们就认为说我的语言，我的一些口音跟你英国人都不一样这样子，对啊。那其实但是事实上，苏格兰它在经济、在货币、在真正国会都整合了，然后这个整合过程已经200多年了，所以说我们才发现说，最近几次，光说2007年，还有像2013年的一个苏格兰的独立公投都是失败的，大部分人还是觉得说我留在英镑区里面就可以了，然后英国人移民就可以了。但事实上，我们从政治的角度去看的话，苏格兰独立党它是
它是苏格兰地方议会，我不是说国会，我说地方议会的主要势力，越来越庞大这样子，对啊。那其实未来有一天，我相信苏格兰是有机会独立的这样子，对。然后包括说像007史恩康纳莱，对吧？他本身也是说，他虽然受封英国女王，受封为爵士，但他也讲到就是说，如果苏格兰哪一天不独立，我一天不回苏格兰。对，那所以苏格兰他们一直以来都有觉得就我就是跟你不一样的传统。我就是要穿裙子出来怎么样这样子，对吧？苏格兰一直都有这样穿，但是实际上在政治上的作为，还有经济上的作为，他是很难去跟英国做划割的，因为其实两边是接连的。那爱尔兰来讲的话，英国对这种我不知道怎么比喻比较好，英国对苏格兰也很像是日本对台湾，就是说我虽然是殖民你，但是我的确有发展你的工业，包括说英国最大的深水港。英国最大的潜艇基地，英国最大的工业基地曼彻斯特都在苏格兰，对吧？那所以说苏格兰对他来讲，其实英格兰投了很多心力在上面这样子，然后很多苏格兰贵族也是跟英国贵族去做联姻的这样子，甚至在一些对拿破仑的战争、对印度的战争、一次世界大战，苏格兰都是站在英格兰这边的，所以说两边的关系你有点，两边其实是说起来是蛮好，是有些历史上的矛盾，但是其实是蛮好的，因为苏格兰的确有从英国殖民里面去发展出自己的一些经济、自己的一些特色，甚至是连货币都用英格兰的货币这样子。但是如果说爱尔兰就不太，因为爱尔兰有点像是日本对韩国那种感觉，两边是已经仇恨到非常久了，因为真的是以前被压迫的太惨，而且从这个殖民里面，爱尔兰并没有获得任何好处，几乎是农业殖民。所以我就像我刚才讲的，它一直到19世纪、20世纪初期，1920年代。爱尔兰的主要产业都还是以农业为主，对吧？整个西欧只有爱尔兰是以农业为主的国家，你就知道这个国家被殖民的多惨这样子，对吧？那其实，爱尔兰它是在1922年独立，1945年以后，随着全世界的一个民主化的一个潮流，它从自治邦变成是一个正式的独立国家，对吧？所以说，然后接下来过了差不多。1950年代，然后其实英国和爱尔兰都加入 WTO 以后，双方也正式建交，甚至是爱尔兰最早签的 FTA 还是跟英国签的，双方以正式国家的一个平等的地位再去签自由贸易协定，对吧？那其实双方算是虽然说一开始相识的其实蛮痛苦的，但最后结局双方离开是好的这样子，对，爱尔兰比较像是这样子，那苏格兰的话就有点像是怨偶。对吧？那就到现在还在吵说要独立这样子，然后而且随着英国这次对这个 Brexit 成功以后，那其实苏格兰在想说，那我要脱英，那你脱欧我脱英嘛，那大家很公平这样子。甚至是欧洲议会也蛮机车的，欧洲议会还甚至受过一些欧洲议员发表意见说啊，你苏格兰脱英没关系。你以后货币用欧元，这个我支持你，对吧？你不用担心你没有货币可以用，你不用发行自己的货币，对吧？所以说这是一个大概苏格兰、爱尔兰还有英格兰的一个状况这样子，对吧？那这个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那 OK 吗？OK， 有很好，帮我们补充一下这个。哎呦，我时间有点超过，对，我应该到下一个国家了。是好。好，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白皮书，会发现说其实。自由化、自由贸易，还有就是说经济自主，它成为一个爱尔兰的基本国策，对吧？所以说，我们如果说看一个经济的数据来看的话，会发现说，其实1949年是一个转捩点，就是说，爱尔兰从这一年开始，它开始移民速度开始下降。我还是每年还是移民，可是这移民的人数开始越来越少了，这样子。对，而且 GDP 从这个时候开始缓步的上升，对吧？那当然，我这个时候我想。有人就批评说，你会 take 你写那个经济白皮书，虽然听起来看起来好像现在爱尔兰对他觉得是圣经，但其实里面讲很多不清不楚的地方，比如说到底我未来要发展什么产业，然后或者说我未来到底是要走什么样的一个经济体制，那其实你这个经济白皮书是没有讲清楚的，你只是不断的当央行的行长，然后不断的对经济发出意见，有点像彭淮南这样的角色，对吧？那其实大家就说，那这个人到底你真的对爱尔兰经济有贡献吗？其实很多人是有疑问的。那其实我觉得它一个很大的问题，它一个很大的特色在于说，你透过自由贸易加入世界体系以后，爱尔兰真的有它值得发展的一些产业，比如说爱尔兰很早就发展，就是说所谓的资讯产业的，真的比台湾还早，对啊。那爱尔兰很早就是处于一个低税负的状况，所以说现在全球新创产业的圣地就是爱尔兰。
所以为什么爱尔兰它会被称为是凯尔特之虎？原因就是因为它的资讯业还有它的一个新创产业带动它起飞。包括说现在像 FB 的资讯就是资料库的基地，甚至 Google 在欧洲的总部就是在爱尔兰，对吧？所以说它变成说它是一个非常低税负，而且是非常就是外国人容易投资的地方。爱尔兰就是透过这种方式，不断的引入一些外国的资源，去创造它本土的一些经济的成长，让它成功从农业国家转移成新兴的一个我们讲的是就是无烟囱工业、资讯工业的一个国家这样子，对啊。那当然，爱尔兰它有它的问题啊，它问题在于说它的一个基础设施是非常不好的，对啊。所以那个时候我这篇文章发表在东京国际事务网评论以后，那其实有一个人叫做不是各位在马英九的执政时代有一个工业局长叫做杜子君，对吧？然后他有一个兄弟叫杜子成，对吧？然后其实，在工研院也是当一个经济顾问。然后他当初我们所谓的 A 个法，就是他的团队草拟出来的一个概念这样子。那很荣幸的是，这位杜子成，他在 FB 上面的一个账号叫什么？宇共吧，大宇的宇，共性的共，我忘了是什么，反正怪怪的，对啊。然后他就把我文章转述出来，然后就说，这个人就是满脑子独派思想的没有什么世界概念。他说音乐为什么会这么讲呢？因为在1991年，我是中华民国第一个到爱尔兰去考察爱尔兰当地的一个基础建设的一个状况的人，这样子，对吧？那其实爱尔兰那时候，爱尔兰人其实一穷二白，对吧？那其实根本就发展不如台湾这样子。那凭什么说爱尔兰就是值得台湾效法的一个对象？那其实我们可以，其实他真的很聪明，因为他举的这个年代刚好是1991年，冷战刚结束，对吧？那其实爱尔兰这个时候资讯业也还没开始起来这样子，对吧？那其实他那时候才正要去发展，所以然后资源在冷战时代的时候，你的世界贸易体系就是分两边嘛，一边要么是西方世界以美国为主，一边就是以共产世界为主。那其实爱尔兰我们刚才讲过，他在二战的时候就去得罪西方了，你没有加入西方这一边，然后所以接下来他的发展就是说只要顾好国内的产业就好，然后只要引进一些外资就好，然后没有说一定要去就是经济要走到非常好。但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是说，他其实1991年的时候，我们去把它数据调出来看，几乎爱尔兰是没有什么移民的。我们过去认知到爱尔兰是一个移民大国，从17世纪以来一直不断的移民出去的一个国家，在1990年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对啊，它已经解决它人口的问题了。而且我们可以发现说，从1991年台湾是劳动力的高峰开始往下降，一直到我这一代最惨这样子，对啊。然后其实后面的小孩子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那其实，但其实爱尔兰它刚好这一年是开始往上升，对，青壮年人口非常多这样子，对啊。以欧洲这样一个成熟经济的国家来讲，大部分都是要走向老龄化，它刚好走向青壮年化，对吧？这是一个黄金交叉。所以说为什么我们讲到2000年之后，我们称它为凯尔特之虎？它经济成长率在所有欧洲都已经负经济成长率，甚至是走1%、2%的经济成长率的时候，它也可以维持8%到10%经济成长率，对吧？其实我真的觉得这个杜先生他其实举了一个案例，刚好是表面上是有反驳到，其实他是钻一个漏洞出来这样子，对啊。那其实我们在看小国经济发展，就是要看他说，不是要看一些表面的经济数字。我觉得台湾得一个问题叫做 GDP 症候群，对，就是什么东西你看 GDP， 刚位置比例这样子。但其实你要看它有没有它的经济政策有没有真正解决到这个国家它原本遇到的经济问题。爱尔兰的经济问题不在于那些数字，再来说我青壮人口流失，再来说我没有办法发展属于自己的产业，我没有办法摆脱对英国的掌控。如果说他的经济政策让他能够成功摆脱对英国的掌控，让他能够成功解决青壮年人口流失的话，那就是好的一个政策。他走入国际体系，这也是一个好的政策。他甚至是最后英国还主动提出我们双边签 FTA， 因为我真的需要你的肉。对，英国最后是主动去跟爱尔兰谈自由贸易协定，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如果有一天中国大陆能够跟我们主动谈说我们双方签 FTA， 在以我认证下双方握手言和，我真的觉得这个我还蛮支持的。你真的正式尊重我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对吧？我觉得爱尔兰走到这一步，就真的是算是一个成功的典范。也许他在老一辈的人的眼中，他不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国家，但是事实上，我觉得从我这一代来看呢，从一个整个大历史的角度来看，我会发现说，他真的解决他过去200年来遇到一个经济问题，透过他的一个经济自主，达到政治独立，最后解决他
它一直以来的一个痛点，对吧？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值得去参考的一个案例。那其实讲到爱尔兰的话，其实我们